我们的小琴童们，大家晚上好！欢迎大家来到今晚胡文瀚、吴俊凯的小提琴汇报音乐会的现场，我是今晚的主持人李宇阳。首先，请允许我为大家介绍一下今晚的两位小演奏家。第一位，胡文瀚。 现就读于南城阳光实验中学初中二年级，性格文静温和，爱心与孝心并存，品学兼优。今晚他将用心中的每一个音符，奏出妙龄少女的那份恬静与激情的乐章。另一位吴俊凯，现就读于东城中心小学五年级，他是位静若处子、动若脱兔的小男孩，他爱好广泛。 富有灵气，学习成绩还特别好。今晚他将用小提琴演奏奏出阳光男孩心中那份动与静的完美结合。接下来，请允许我向大家隆重的介绍今天这场音乐会的总策划以及指导老师彭明华老师。彭老师初中一年级时进入学校的乐团。 从此与小提琴结缘。由于当时的学习条件十分有限，师资力量极其的匮乏，彭老师在学琴的路上走了不少弯路。但他心中一直怀着对小提琴的热爱，他四处求学，于1998年考上井冈山师范大学音乐系，主修小提琴。大学毕业后。 彭老师觉得自己的程度还是不够，特别是发现当时在小地方，郝老师很少，很多老师也不够规范，导致了当时的学生没有得到很好的引导，所以他辞去了学校老师的工作，来到广州继续深造，考上了星海音乐学院本科，师从著名小提琴演奏家、教育家韦伟教授。本科毕业后，彭老师为了更深入、更全面地了解音乐。 在32岁时考上了华南师大的硕士，主修作曲理论。正如彭老师所说，正是当年的这个音乐梦想和这份执着与毅力，让他在音乐的这条路上不断探索，继续向前。相信大家都知道，音乐是团体的艺术，也是合作的艺术。 为了让孩子们能够在合作中得到锻炼，提高学习的兴趣，彭老师克服了种种困难，在家长们的积极配合下，在2017年成立了自己的学生弦乐团。每周六，他上完一天的课之后，继续给乐团排练。现在，这支弦乐团在彭老师的带领下越来越成熟了。那么，接下来请欣赏由弦韵弦乐团带来的演奏。 送别，欢乐颂，掌声有请。
渔舟唱晚是一首颇具古典风格的河南筝曲，乐曲描绘了夕阳映照万顷碧波，渔民悠然自得，渔船随波渐远的美丽景象。这首乐曲是20世纪30年代以来在中国流传最广、影响最大的一首古筝独奏曲。建国之后，著名的作家、音乐家李伯泉先生改编为小提琴曲，得以在全世界的范围内流传。1984年 CCTV 天气预报背景音乐采用的就是渔舟唱晚的主旋律，30年来不变的背景音乐成为了13亿人最熟悉和最喜爱的音乐之一。那接下来有请吴俊凯为我们带来渔舟唱晚钢琴伴奏林小怡，有请。Thank you.
作曲家艾尔加奉给新婚妻子的一首小品，作品以经典的小夜曲风格向人们展示了一幅典雅的爱情画卷。那让我们有请吴俊凯为大家演奏《爱的敬意》，林小怡钢琴伴奏，有请。Thank you.
贝斯库是罗马尼亚的天才作曲家，叙事曲是他最著名的小提琴作品。作曲家在监狱中完成了这首作品，音乐哀怨缠绵，如泣如诉。虽然作品只有短短的七分钟，但其音域宽广，跌宕起伏，缠绵愁绪，悠长伤感，足以让每一位聆听者都久久呆坐，沉醉其中。让我们有请胡文瀚为我们带来叙事曲，钢琴伴奏王文辉，有请。
为什么这样红，原是一首古老的塔吉克民歌，后来由雷振邦先生改编成电影《冰山上的来宾》插曲，韩铁华先生成功地把它改编成小提琴独奏曲。作曲家在充分发挥歌曲基本情绪的基础上，巧妙地运用了节奏、速度、顿挫等因素的种种变化，以及变奏展开等手法，构成了一首既统一又有变化，既富有深刻的抒情性、流畅性，又在一定程度上发挥了小提琴演奏技巧的乐曲。那接下来让我们有请吴俊凯为大家带来《花儿为什么这样红》，钢琴伴奏王文辉，有请。Thank you.
喜见光明，由著名小提琴演奏家、教育家、星海音乐学院小提琴教授李自立作曲。作者的灵感来自一幅题为《重见光明》的油画，画中表现了一位解放军白衣女战士，双手挽着一位刚被治愈、两眼充满激动的泪花的阿婆飞出医院的情形。作家便以画中的寓意创作了这首以歌颂渔民水情为主题的小提琴曲，曲中运用了粤剧的音乐素材，表现了新社会和旧社会的变化。有请胡文瀚为大家带来《喜见光明》，钢琴伴奏王文辉，有请。Thank you.
使得舞蹈更是热情奔放，春天的气息也展露无遗。那接下来有请吴文瀚和吴俊凯共同为大家带来二重奏《罗马尼亚的春天》，有请。15分钟后，我们的精彩的演出将继续进行。